小奇迹院子的异响。6点20日，小奇迹隔壁院子升级改造，一向对声音特别敏感的小奇迹，现在对于旁边轰轰轰此起彼伏的声音，旁若无事，超级淡定，还故意走到前台卖萌求表扬。帅奇迹长大了，勇敢了。11点左右，奶妈给他加种子。好吧。出门就大步流星的往放笋笋的地方走。他都知道每天可能给他发。哦，长大了，长好大呀！聪明得很，知道笋笋放这些，太棒了！拿起来吃的不慌不忙，对于旁边的响声完全忽略。可能他知道对自己没有威胁吧，而且还有奶妈奶爸在周围守护着他吧。奶妈一如既往的是加完餐出门看他吃，满脸宠溺。